大家好，我是三水。天气冷了以后我在门诊发现咳嗽的患者很多，大人小孩都有。但这段时间的咳嗽呢，大家都有几个共同点，那就是干咳、少痰、咽喉疼痛。这在临床上呢被称为秋冬燥咳。今天呢，我就跟大家聊一聊秋冬燥咳的这些事儿。首先，人的这个肺脏是非常娇嫩的，它需要水液不断的濡养。入秋以后北风起，气温开始变低，空气呢也变得干燥，不少的人脸上也会干裂起来。这干燥的空气会随着呼吸不断刺激我们的肺和支气管，所以非常容易的诱发我们的咳嗽。那么咱们在居家的时候如何保健和预防呢？三水的建议是多补液，除了喝开水补水液，更好的是补粘液，就是多吃喝一些含有汁液丰富粘性的食物，比如银耳马蹄百合雪梨这一类。此外呢，我再给大家推荐2个防治秋冬燥咳的食疗方。没有发病的呢可以预防，已经发病的也能够辅助加强治疗。第一个方子，百合15克，银耳30克，雪梨1个，一起炖银耳羹。有的人说家里没有秤，那怎么计量呢？其实很简单，食疗嘛，根本不需要那么严谨。百合呢，抓那么一小抓，银耳呢，放上1朵，其实多一点少一点都可以的。以上呢是个3口之家的量，家里人数多了就多加一点，人数少了就少加一点。喜欢甜的呢，可以再加一点点的冰糖，当然也可以加上一点万能神器红枣5颗或者8颗其实都可以，口感呢还可以再好一点。不过在这里提醒家里有糖尿病的朋友就不要吃这么甜了，这么吃血糖肯定会飙高的，切记切记。那还有人可能会问了，我家里有小孩能不能喝？当然可以，三水告诉你，不论大人小孩每天都可以喝一些。这个法子针对秋冬的这种燥咳还是比较靠谱的，我在门诊已经推荐不少病友，他们已经受益了。另外呢，推给大家一个食疗方，就是百合马蹄猪肺汤，效果也是不错的。不嫌清洗猪肺麻烦的朋友也可以试试。没喝过的可能会问，这猪肺汤会不会很难喝怎么说呢？应该说是有人喜欢有人厌吧，反正那个味儿我还是可以接受的。这里是9间瓦房，关注我，学会生活。